2个月没见了，累不累啊？长安城太大了，我不喜欢。你来早了。送图的人在怀远方，被官府的人追上了，我只抢到了这张图。这是该你做的事情吗？我想帮你。愚蠢。你放心，怀远坊的住所都清理过了，没有留下任何有用的东西。右少已经拿到钱了，如果是他不想玩了，出卖我们呢？那我就要他的狗命。如果官府的人追查到了什么，怎么办？他永远没有我快。延州的货就要到了，这是眼下最重要的事情，去准备吧。玉长，女人的衣服穿得太久了，你已经快要忘记你是谁了。脱了。56克，至中。请谈起来。是。如果龙波真是那个盗走鱼图的狼卫内应，那他必是平康坊青楼的熟客无疑。司长，请判。此图是根据姚卫律传回的消息所绘制，比对之后确认，姚卫律在怀远坊民宅中搜得的那块木牌叫做斯恩克，为平康坊某记家所有。斯恩克只颁给熟客，客人可凭此木牌直接进入记者的宅邸，也可将平康女子带出国也。和龙波在一起的还有另外一个女子，说不定他们在城中还有其他落脚点。速去查此恩克律为哪个平康女子所办，去查龙波下落。他查不出。这些青楼名录狗屁用都没有，没有真的。这平康坊青楼是个孝敬窟，也是官员侯生结交攀附、安中教育的地方。背后势力盘根错节，坊中女子受各方保护。你们呢，能查到大唐的明党密党，唯独查不出这平康坊的真实消息。只有一个人能帮上忙，但是他从来不白给消息。我从前许你的权利不变。我还按我的规矩办。什么规矩？就是没有规矩，你担得住吗？此去平康坊，要横跨长安城，恐怕要耽搁时间。来人，在。给张都尉备快马。是。一个时辰内，张都尉能找到狼卫吗？只剩7克了。让让，我有急事。我也有急事。你叫什么来着？谭吉，能帮我个忙吗？我为什么要帮你？你怕我看了，帮我给个人带个口信儿，对你来说不难。她是谁？一个姑娘。
让让，这么生气干嘛呀？你相中我了？那姑娘姓邓秃子。真的是张小静，熊火帮去年丢的脸，今天该找回来了。是。人都到了吧？都到了。那就去吧。吃席，你还等着开席鼓吗？这善后金，冯主事可准备的够厚。怕我抠门儿？你放心，我一个钱也没准备。张小静今天不敢随意杀人，她有大事要办。你们想怎么羞辱她，她都懒得还手。不信，可以试试。怎么？帮主的令都敢不听了？是。3两可查到了。查到了，全查案用此枪者只有1人，婴女之死必跟此人有关。怎能如此确定？我走到第1家香铺时，老板就认出此香，说半年来连续3次斗香都输给他，故而印象深刻。其香名为降云神香，调制手法颇为特殊，闻起来有金戈铁马之意，且能沾身7日不散。全长安只有1家香铺做得出。铺主名为温然，是一个20岁左右的女子。最怪的是，此香她从不出手，只肯自用。温然现在何处？其香铺位置在安仁坊。我赶到之时，大门锁闭，问过左邻右舍，温然被人带走了。带走她的人，竟然是王忠嗣大将军的女儿王云秀。王将军的女儿认识温然。邻里说，王云秀是温吉香铺的常客，今日登阶，见温然入府上灯。因将军与太子交好，谈及不便追查其家人，故此请公子示下。查。是。下去吃点东西吧，这里有我呢。是。何时到的？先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！此处怕火，千万要用火小心。谭琪，你找什么？徐某替你找。见过太子，在这儿就不必多礼了。韦监、黄埔、韦明都在，正好商议一下。听说河间被圣人突然责令致仕了，就连今晚的登宴也不能列席。
你坏了太子大事。右相向来与太子不睦，若大唐由他执掌，太子及你我皆堪忧啊！我等已经拟下的未来财政军防之国策，也再难以践行。河间今日重要，河间天下文人之首，凡文官莫不仰慕他的声望。我们本与太子商议，若国力士将军劝谏受阻，计划便由河间在宫宴上率众劝谏圣人。河间毅然答应了。但静安寺办事太过不懂规矩，得罪人太多，闹得河间竟连宫宴都不能列席了。长渊今日只想让狼卫不危害长安，替太子分忧，以圣人才一心之重，竟将长安城防交与殿下安置，这是什么道理？这既是试探太子的用心，也是试探太子的能力。太子寄信长渊，长渊今日便不能令太子失望。长渊，确实我令你用心稽查狼卫，但河间老是为大唐操劳50余年，就这么仓皇之事，太可怜了。长渊去办，务必令河间今日能入花萼相会楼，参与登宴。你要怎么办？按长渊的规矩去办。登宴名单是林九郎定的，今日你万万不要去招惹他。此时起，不讲任何规矩。右相城府，你不是对手。太子和李女，长渊今日都要保。徐某清楚每本卷宗所在的位置，那是花了大功夫，历经数月才记下来。你们如果私自动了，那对徐某来说可真是大麻烦。有劳了，徐主事，找得好快。走，以后这种事情千万不要怕麻烦徐某。哎。前方可能有危险，韵秀姑娘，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抓个人有什么可怕的？再说我还带着他们呢，都是跟我阿爷作过战的。今日出来，你们没告诉府里旁人我出来做什么吧？不曾。府里那些婆子天天看管着我出入，就给我阿爷做耳报神为荣，天天书信报我在长安玩猎斗架，我都烦死他们了。你们中间要是谁敢私自给他们报消息，我就到我阿爷那儿去诬告，让他开革了你们。从此你们就再也不是王中寺大将军的仇人，知道吗？小姐，的确不曾。府中只知韵秀小姐出长安狩猎，日暮归府。起来吧。待会今日啊抓的这熊伙般私售军情的贩子，送给我阿爷当正月礼物，让我阿爷对我刮目相看。哎，你这消息来源可靠吗？熊火帮去岁殴杀我父亲，是我恩公入死牢。我在长安活1天，只要1天不让他们好过。我这修正坊宅院，是我相仆一客人名下租以了一熊火帮浮浪子。昨日下来清扫，看火盆中有未烧尽的王将军桑干河布防图，我才告与你出。既然你心有疑虑了，不去也罢。你多虑了，我的意思是你就别进去了。有机会周危害大唐的人，我倒临门退。
让我阿爷知道，日日到梦里来骂我。我就喜欢你这脾气。你阿爷要是还活着，我阿爷必是喜欢的很，带他去三干河上痛痛快快的作战，再获几个战功也说不定。吃了！张小静，既然出来了，熊火帮的34条人命今天就还了吧！好。等等，我去看一下。跟我走，有麻烦。知道。往哪跑就跑。万年县不愧是你之前的地盘，他们还记得你，挺让人羡慕的。你这他妈浮浪子还挺能忍的。
知道自己要什么，有难处中的人。也许是没到特别难吧。有的时候啊，我觉得你挺老的。我老吗？我就说我不能熬夜吧，这李碧飞一夜一夜的不让我们休息。我说的是心老，心里边还藏着事儿。有机会，我跟你说说我们家的事儿。反正在长安城已经成了一大笑话了，多你说不多。哎，张小静，你跟我讲讲熊火帮是怎么回事？注册经历上不都写了吗？看过了还问？上面写着，你受县尉谭东胜排挤，故贪功去清剿熊火帮，遭拒捕之后，一怒之下大开杀戒。谭东胜还想上告你滥用职权，你连他都杀了，我觉得很古怪啊。一怒之下杀了30多口人，这多大怒啊！这不仅是什么上官责骂的问题吧，应该是有什么隐情。你替谁打探我？我只跟你说，你千万别传出去。姚某在官场知道很多秘辛，就偷偷写了一些传奇小说，在黑市上刊印的不错呢。你这个人很有意思，我想写进书里，这一笔小钱。走吧，离平康坊还有2方的距离呢，我不知道我要找的那个人能问出什么。去见什么人啊？连你都没信心。一会儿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。香香以为再也见不着你了，还为你哭了半日呢。上元节酒宴甚多，大家都想找个体面的女伴，关灯一游，所以早早来到平康坊邀约。方是未时已是如此热闹，到入夜时分，恐怕更胜10倍。香香也早已约出去了。只你来，叫那4品的官儿等着呢。这枚私生客，哪个姑娘办的？红儿给我的恩科令带出来没有？那东西对你真那么重要吗？给我。没看见。我不想官军通过那块牌子找到我。没带出来。我有时候骗自己，你没有那块恩科令，骗久了就真的忘了。我需要的是于常，不是一个寻常女子。只有你是于常的时候，对我才有用。明白。这人今日要在城里杀人。哪次来不是这套说辞？你就没有自己的事儿吗？没有。这牌子长得都一样，我哪里知道？牌上有玉器字样，刻有莲花标志。左上的第2个花瓣，有指甲的掐了2个月牙印儿。当时一曲内以莲花标志的机甲，某一位姑娘所留。这位大郎，一看就是公卿豪门，不懂得一曲是个什么地方。平康坊内南曲中曲皆是幽妓，来往的都是官宦士人、王公贵族，姑娘皆有名有姓，有头有脸。一曲可就不一样了，那是坊墙边上的一片破落户，来往的都是寻常百姓，穷举子、选人之类。姑娘竟是陶田的无籍户，常换常新，连名字都混着用。
你们这些官家去了，宝儿都害怕，甭说找人了，进门都够缠你们半日。你还是得找阁老。你还是怕他？老规矩，要是见我。好歹今日结下，跟我多一句话都没有吗？你自是瞧不起我。要是进的这里，张阎罗就不要妄动了。三曲那头的宅子，黄色的大门看见了吗？那是黄阁，里头的人不好惹。林九郎的宅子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堂堂右相，一朝之重臣，住在这平康坊里，可不是为了日夜欣赏这樱红柳绿。这里有多少他的眼线消息，咱谁都不知道。说不准，这屋里就有呢。要是我赶时间。小乙，带两位公爷去后院。双兰让小乙休息了，松了，老在那儿倚着，别摔着。57刻。祝静安寺今日好运。李思成，带李思成入门。是。这李长渊可是太子身边的人，他怎么会来拜为右相呢？徐公，说话小心点。你看这什么地方？圣人信道，长元信道。我家阿郎信的却是法家，行过不必大臣，赏善不以匹夫，法家做事更公平。某李四方，相府执事，阿郎让某在此等长元。右相怎知此事要来？阿郎言正要向静安寺问责，若李思成今日必不相见，阿郎公务繁巨，问责之事只能留待明日。若李思成主动拜访，阿郎只能从法查办静安司及李思成本人。李思成现在离开还来得及。那你就在此等着吧。
二位小心些吧，这条路不好走。你这路我放心。今日不该来，跟老亲戚吧。